Goodpasture 综合症是身体免疫系统产生的抗体针对肺部和肾脏，症状进展迅速，可能导致肾衰竭。如果不及早诊断， Goodpasture 综合症可能是致命的。即使有医疗护理，症状也可能恶化，患者会经历危及生命的肺出血，但损伤通常只是暂时的，对肾脏的损害会更持久，患者需要透析甚至肾脏移植。这种疾病以范德比尔特大学病理学家 Ernest Goodpasture 命名。1919年，他首次识别并描述了这种疾病。